请愈想愈感觉，我为恁所做的这一切到底是有价值啊无？嗯，这声音敢是江大同边仔迄个助理？安奈伫因家遮？英凯，你回答我啊！芊芊，你对我所做的一切，我真感激你。你对我的付出，我永远藏在我心内。你先走。那个不是杨子欣的爸爸，是当时来的啊。敢讲这是天公伯啊，要让我当把英凯救来我身躯边的好机会。英凯，敢讲你真正敢来当伊朋友的身份，感谢我呢。敢讲咱两个困做伙迄一暗，对你来讲只剩一点仔意义拢无。芊芊，迄个代志是我唔对，也毋过我已经甲你讲过啊。假使时间咱定来，为着要救子欣，我是答应你的要求。因为迄时阵我已经无其他的选择啊。你无唔对，你无唔对。芊芊，你慢咧，你放开。我唔管，你听我讲话讲完。英凯，你真正无唔对，我就是爱你嘛。就算讲以后你会娶子欣，也唔过，至少我比子欣早一步已得到你啊！安尼我得做挽救的啊，安尼都有够啊！英凯，英凯啊！芊芊，你别再讲这番话啊！我爱子欣，而且我敢来娶子欣一个人。就算讲以后你会娶子欣，也唔过我嘛相信，在你烂面的时阵，你一定会先想起我。这就是我想要爱啊，赵英凯！我想要靠你这么超级，想要靠你这么会介绍，你这么自信的不要，偷偷啊，跟这个查某在那胡白乱来。阿伯，你听我讲，代志不是才你所听到的安尼，阿伯。不是参与我所听到的安尼，你当作我臭耳人，你当作我啥物拢无听到，你拄啊明明就讲你甲这个查某捆一暗，甲这个查某捆一暗，对无？无唔对，我甲林凯真正是做伙啊，也唔过我爱伊，所以我无愿意阻挡伊的事业，阻挡伊的前途，唔则成全伊等伊甲子欣做伙。也唔过，我甲英凯是真正做伙过啊，这是事实啊。芊芊，你莫阁讲啊！迄暗的情形，若毋是我好局势逼到我无法度选择，我嘛袂安尼做。阿母，你想要安怎做？即马什么时代？我是一定你做的错。查甫人若坚持唔肯，坚持唔肯，伊敢有你的法度？即款话你讲会出来？我知影你是一个袂当信用的人，我即马证明，我头一遍对你的歹印象是对的。赵英凯，你即马马上跟我来去甲子欣讲个清楚，马上甲子欣分开。伊手里的资金，我绝对要讨倒转来，我绝对要连本带利甲你讨倒来。我一定要让你一世人袂得欢喜。阿伯，阿伯，你听我解释，我无做出这么跟子欣的代志。阿伯，你听你讲。阿伯，你听我解释，我袂听你讲。阿伯，你听我解释，我无拜托你。阿伯，阿伯，快回来讲。阿妹，阿妹，你想要做了？阿妹，谢谢。
静啊，我们在这边情形安怎？天公伯啊，我求你，你一定要让我过渡过这个难关，我求你。子欣，阿静，你爸这边情形安怎？变哪里啦？医生马上来急救啊！伤在伤口嘛不啥清楚，伊来跟我讲，我爸去找伊，结果伊话讲讲掉你运气啊！医生医生医生，我爸即马状况安怎？那人哦是突发性脑中风引起的昏迷啦，我已经哦甲急救啊，但是状况不乐观，我惊伊即再袂调的，恁即马紧入去看伊，先甲鼓励一下。我这卡有其他啥发生啊？子欣，子欣，今摆你来见见，你爸说你过来，你来见见。妈，妈，我求你跟真心好不好？你敢有听到我伫咧叫你？你敢袂记？伫我细汉的时阵，你上爱倒伫我身躯边，讲我困起的模样。你讲，当我醒过来看到你的眼神，是全世界上珍贵。上珍贵的物件，你莫会当了解，我会当体会啊！我求你，我求你快去醒过来，你去把目睭掰开看我，你怎么看我的眼神？对我来讲，嘛是这世界上上珍贵、上珍贵的物件，我求你。我叫你去试过来好不好？爸，爸，哎呀，我唔来看你一句实的，我阁有足侪足侪话想要甲你讲的。哎呀，你莫让我感觉遗憾。哎呀，你也较健康，你健康好起来好无？离婚也未输，杨俊就甲你回信，甲你认错啊！你敢阁无教？因为贾杨俊这世人拢袂改。这个人怎个？咱咧面色面色啊！哇，你这本才智酱油秘方大全，你愈写愈高咧！每一项产品的迄个配方，我拢嘛一项一项甲记起来。你用吼，我摕出来看，摕出来研究。爸，你放心。导游必经一本点名请求他，我今麦创建房间守株待兔，一定有机会把配方摕走。哟，就是我掉那套啊！真配方哦，就敢那武功秘籍咁快，你知道吗？功力大增。哇，老公好棒棒哦！小生。不忘我阿童，我听到冰箱还有声，是不是你放些物件在冰箱下？我来看看。原来是你秘密的冰箱卡。也有甜，万事拢操劳，闪避袂开，只求平安的
顺时，一杯苦苦苦地饮落去，来感受过后的气味。爱有坚定的意志，才会像香蜜遐尔甜。回头看人生有甘味。